看不到，嗯，然后就听人家一些指导啊、指引啊，这样，然后一直在做一些就是超度啊，做这些事情啊。这些佛事，嗯。他就特别对这方面就特别。嗯，好，谢谢，嗯。这方面。他一直在云南，孩子呢也在云南。那现在你也在有谁照顾啊？小孩也没人照顾。他照顾。那个他如果觉得起作用，他做了心安的话也可以，但解决不了根本问题。你也知道，他有时候他起点作用他可能也做，比如他这个咒术做完了，那个咒术来了，他又得做，没完。关键是抢，哦，请他天天请，就是哎呀，那请不完呢。就是包括一个什么，他是不是密宗？还设立了密宗的东西。他是修净宗的，因为他过去有一些东西他释怀不了，嗯，还在他这个长期在他这种，嗯，这种里面心里面一直挂着，嗯，他的见地上不透，佛法这个见地。但是他有一点我挺佩服的。他这种心呢，这种心啊，虔诚啊，就很虔诚。嗯，他有他的切入的方法，慢慢来吧，相信佛菩萨会帮助。这个入门我就觉得很关键嘛。是。我最开始的时候就是认识他以后才接触的佛法，很多角度就一直在偏，一直在偏。嗯。后来自己就一下就醒悟了，就不对，这个不是。不究竟，对，不究竟，就太片面了。对，在人道不停的只分别善恶，其实不究竟的，刚开始是着相的，你离了相再回来再说。第一步没达成的话，说一切都是这些都没意义，被幻境转了。那老师，你说我应该从哪个角度上引渡他？先关心他吧。关心他，给他治疗，满足他的，随顺他的信念，因为你是他丈夫，在佛法这一块的度化，你的爱可以帮到他，而不是理论，因为这是角度不一样，就是他对你的要求不一样导致的，他站在一个上司面，他假如跟我交流，他不会要求我做什么的，他对我没有期望。他不期望我会关心他，给他倒杯茶，会陪他住医院啊，没有这种期望。但对你他有，如果你满足不了他人力的这些，就是甚至那么稍微随顺他吧，因为他毕竟现在病了，就是你能做按你的能做到的吧。有时候在你做不到，你也是众生，也要关怀自己啊，就是能做多少算多少。不要强求自己肯定能帮到谁，我们有时候也是力量有限的，知道吧？就是说一定要自己能把谁帮到他什么，甚至是你所爱的人，说亲人朋友，这个也是执着，说一定要帮成什么样，把他从哪里救出来，一定要把，那有时候把你累死也搞不定，你还不如保存点实力，你先赶紧修，他要求你能做的尽量做，做不到的你说抱歉我做不到，那他抱怨也罢，或者那也认了吧，就到今生的缘分而已。至于帮助他，还有大家说其他老师身边还有其他很多，他很善良，而且他在修学路上只是修学这么久，他会碰到，他到了初中高中慢慢的他会碰到其他老师度化他的，不是，就是有时候最亲近的人不见得能是你的弟子，他可能其他老师去帮他，他会慢慢切入的。不是特别太对。他可能就是从我的认知角度来说，他可能就是挑挑拣拣，挑他自己喜欢的、需要的。那肯定啊，尤其他在受伤的时候，或者心情啊、情绪啊，还有就是身体都不好的时候，那肯定先寻找一个能让自己心情舒服的地方。除非这个老师跟他缘分很深，有时候缘分很深，他不舒服，他可能也被摄受了。那缘分如果不够的话，那巧就是他要寻找一个地方了。一开始大家都没功夫，就很容易被神通啊这些一些功夫啊进有境界啊摄受，就是因为没功夫嘛，很无奈，而且在这个世界走得很累很辛苦，自己搞不定，这个时候想医治一些东西，他也不是，其实你说他多
相信那个，他也其实有时候累的，就是尤其得病的人，他是想依靠一下，因为自己没力了嘛，身心无力，他想依止一下。毕竟佛菩萨空性这个一开始看不见摸不到是吧，但始终这个见地，你告诉我，就是说如果你想有功夫，你一定要离相，离了相才有功夫，被境转被相转肯定没有。但离相并不是这个世界的相在那儿，你脑中有个离，说你一定是停下执着才能离相，这个是根本见地了。头脑的执着停下来就叫离相，妄想和执着一停，诸相皆灭。你要妄想执着不停，那个相今天离了杯子，明天离了橘子，后天离了香蕉，那世界的相万法有那么多，都是你执着生出来的，你怎么能离呢？是吧？哎，一旦人开始离相，执着一停，功夫就出来了。执着停下来，空性才能功夫才能显现，功夫显现了，你才自在，才离相以后才集一切法，你能随缘显现境界啊，随缘度众生啊。然后你才是一切啊，这才是后期才说的话了，不离相怎么也不行。就停妄想，停执着，但这个停的过程中不是不能启用善巧方便的。比如在我离相之，我的妄想没停以前，比如说我现在有了一点功夫了，我从人道蹦到天道去了，比如说那有些境界，比如说感应啊场啊对我影响很大。比如在天道的人，如果在人道的人，他是物质对他影响很大，在人道啊，在人道是物质，就是你要看得到摸得到就对你影响很大。比如这个橘子，你一定我坐在说有个橘子给你吃了吧，光说没用的，你体验不到的。我把橘子拿过来放在面让你摸，让你拿舌头嚼，就是你拿这个六根去体验。人的受报也罢，享受也罢，都是要六根，这叫六报嘛，这叫交报，六交报。这就是你的六根一定要看得到摸得到尝得到嗅得到听到体验到，哎，人力就报熟了，善报恶报都需要这样来受的，人力是这样受报的。但你们修行离相离到一定时候，气脉转化成光的时候，就开始要进入到这种交报，就不一定是物质了，光场能量就对影响很大的。坐在这儿，不同的场，不同的地域环境，还跟不同的人在一起，还有就是它的振动波、振动频率，这些都影响，只有看不见摸不到了。再往上，随着就你才会感应到地球啊、月亮啊、星空啊，太阳系、银河系对你的影响。就是你越后，你感应的东西不一样了，你不需要物质了。就算这个东物质橘子没放在你面前，你想一下，那个橘子已经在这影响你了。哟，如果你没有空性，这节不能安住在空性里。你只是感应神通啊，拿神变来感应啊，你能量等级越高，那种影响越大，会摧毁你的。到一定时候，太阳月亮会把你摧毁的，就很恐怖了，就到最后成劫难了。就是修炼到一定时候就是结束了，就是他六根就是一定要，甚至我们坐在这儿，六根来去体验什么。比如说宿世有苦报或者有善报，我们六根体验不到，人力是不认为在受报的。就人力体验到了才说，我见到了，我听到了，我闻到了。比如说假如说我得罪了一个人，如果他每天不坐在这儿骂我，我是不受报的。我就算上辈子我欠你的，但你没骂我，我的耳根不受报。他用六根来受报吗？善报恶报都是用六根来受。比如我们得病是用身报吗？用身体来承受做人力的风吹日晒啊，是，其实他生生世世都是用这个，其实空性里是没有六根的，空性里但是在你空性里边这个六根是不存在的嘛，在人道才存在嘛。那么空性里边这个，如果你安住在真空性里边，这个受报就结束了，就其实不受报了，受报的就是这个六根，就是个幻影嘛。比如中阴境界，你投胎也是认为你看见了一个境界，然后去投胎了。你不看见那个境界，也不投胎，用你的见闻，就是你的见，你看见什么了，听见什么了，其实那也是个幻境啊，就是执着导致的幻境了。但是呢，受报的是你的六根，你会，比如说动物必剥皮抽筋，它是体验到了，看到了，是感受到了，它才受报了。它要不看到不体验，它也不报。你要想有功夫啊，在佛学里边这一块，首先要修离相，首先跟外法不能产生关系，就是在知见上一定停在那儿，
因为万法根都是如幻的，而卸除这离相，停下分别，停下妄想，停下执着，就是离境离幻，就从这儿停，从你六根来停。但这个停是你头脑是这个六根设立的一个系统，因为你停也是六根设立的，本身这是个幻境，拿幻境来设立了一个空性，所以停是拿意识设立出来的，本身这是个多余的，所以叫以幻制幻嘛。所以佛法也是幻法，你先设立了一套幻法来破幻境，来破离相，因为相对你已经执着了，本来它是虚妄的，但是你现在执着了，你就建立了一个佛法的系统来破这个幻境。哎，等你离了相，你就是一切，你再启用，它这是两步，你先这样子走。这样你要是直接对了的话，你走走走，如果真的走对了，你会自在很多，走走就自在了。你坚持一年两年就有收获了，慢慢慢慢就越走越就很多境界控不住你，知道？然后你每天坚持打坐啊，对，打坐你会出现一些神通啊神变，就是说如果你不静坐，不能量不聚集的话，你的能量不聚集，就是你心性上就这样按直接走，听闻多听闻，你心性上也会自在会透达，但是遇事的时候本能反应会很强烈，就是过不了这个反应，就是体验。所以你要再打坐的话，它就有些生理上的反应会好一点，身心一起来，生理上那么你的自在就不一样，你会有些神通啊，会有些就是气脉转化，会心真的是越来越亮，包括你学东西，学中医学学啥就很快，你知道吧？你学这个世界法就速度很快了，不能用上的啊，不是说一定要到达成佛才能，就在路上你已经在能用了，但你直接不对的话，就在那儿兜圈。